嗨，各位小财神，我是宝可梦。今天大家过得都还好吗？那今天的主题呢比较特别哦，它是要针对社会新鲜人，也就是俗称的小白呢，给你们一些选卡的指南跟建议哦。很简单啦，因为之前刚好也有人在粉丝页私讯宝可梦这个问题哦，那我看了之后觉得好像也蛮有趣的哦，所以应该可以做成一集的节目，然后来跟大家分享说，你应该要注意的哪些项目，因为毕竟七月嘛，大概很多大学新鲜人呢，应该是说大学毕业生他们已经要毕业了，然后就要成为社会的新鲜人了。那接下来你就是要找工作，然后可能就会开始使用一些金融产品。到底哪些产品是最适合你的？我们今天呢就来跟你讲这些撇步哦。好，那我们就进入主题哦。好，今天的主题的话呢，就是选卡指南。好。那这支影片呢，会跟大家做三个重点提示。第一个是到底什么是小白？好，是不是没有任何金融信用往来的就是小白呢？好，那你该如何脱离这样子的身份？好，那第二个是有哪些银行呢是对小白非常的友善的？是否可以从这些银行开始来申请你人生中的第一张信用卡比较好？好，那第三的话呢，就是提示有一些银行他们其实是大魔王等级的哦，不要随便就去申请，不然的话你就很容易就会被拒绝啦。好，那这样的话你的联征记录上面就比较不好看这样子。好，来，那我们来讲第一个。好，第一个的话就是什么是小白，该如何脱离小白呢？好，所以之前在很多很多的平台上面，好，或者是我去上节目的时候都有跟大家分享过这个问题啦。那我觉得直接解释，如果你真的想要就是了解相关的一些所谓的金融术语的部分，你也可以参考宝可梦的新书，其实我在我的书里面都有做一些很完整的列表跟介绍，你可以看到更多的文字叙述。那你现在在看影片的话，我直接跟你讲，小白的意思就是说，当银行调你的联征来看的时候，你是一片空白的情况之下，人家就会称你为小白。那当然也有中白跟老白啦，那详细的情形你去看我们书就知道了。好，那你要怎么解决小白的这个问题呢？好，这边有简单的介绍一下，就是信用记录一片空白。好，出社会的新鲜人因为没有跟银行有任何的往来记录，所以调出来的联征记录是一片空白，称之为小白。有一些银行喜欢小白，有一些银行不喜欢小白。好，所以这个我觉得是还是有技巧的。如果你一开始什么都不知道，然后你就随便丢，那也许你被拒绝的几率是高很多的。甚至现在联征有一个很潜规则，就是说当你的联征信用在同一段时间，比如说三个月内被拉了至少超过三次以上，那么银行他们就会选择就是先直接婉拒发卡给你，因为他们觉得风险太高了。因为你短时间内申请这么多的这个所谓的信用卡或者开户，对他们来说都是一种风险上的警示。好，就代表说你的信用可能会扩张了，不管你到底有没有卡片都申办过去，他觉得你同时这么短的时间之内申请了这么多信用卡，好，他们预设就是会先拒绝。好，所以你也是要好好的把握你自己本身的珍贵的联征次数，好，先下好再离手。好，基本上就是说你要先选择你觉得最想要申请的信用卡，而且你要考量到你自己本身的信用状况，如果本身是空白的情况之下，一定要先选择对小白友善的银行，先有第一张卡，有了信用往来记录之后再来申请第二张第三张才会比较简单啦。好，不然的话你第一时间就越级打怪打大魔王，那是绝对不会过的。好，就是这样子。好，那到底有哪些银行对小白友善呢？你又应该如何下手？那在这边的话，其实根据大数据的数据，然后还有个人的经验法则，就推荐一家银行就好了，就是上海银行。好，上海银行它的卡片其实在信用卡市场的回馈率不算是最高的。好，比如说像它的简单卡最右边这张是这个所谓忍者卡面，去年针对这个2020年冬奥的这个活动来推出来的限量卡面，我个人觉得就有点中二，但是我还是蛮喜欢的。然后它的卡面设计的非常的细致，包括那些线条都是额外去就是那个刻上去的，非常的漂亮。那这张卡片的回馈就是国内 1%, 海外这个 2% 的部分，那中日韩有 3%。 所以它的回馈率其实没有目前其他银行的那么的有竞争力的原因，是因为在海外就是只有指定路通路才有 3% 嘛，那一般而言就是 2% 就还好。但是呢我觉得也算是不错啦，因为如果你要持有一张简单的卡片，然后回馈率也不差的话，其实
这张卡片是可以考虑的，而且它卡片真的很漂亮。好，那它原始的卡片是长这样子啦，好，就是一个黑黑的。好，那另外的话呢，我也之前在一些投资专题里面跟你讲过，其实你可以考虑使用上海银行的这个分期卡或是回馈卡的部分，它都有不错的回馈。像回馈卡的部分是这个1234 2234，好，所以它的数字很好记，就是国内是 1.234% 回馈。海外是 2.234% 回馈，所以它有点类似是噱头啦，但因为那个小数点那么后面，其实你大概也看得到吃不到。但是呢，我觉得它算是有诚意的，是想要走出一条特别的路，所以这张卡片我是觉得可以申请。那另外的话就是你要加办另外一张分期卡，因为分期卡最高可以分到12期的零利率，海外还有 1.5% 交易手续费回馈，所以你把它拿来做投资，不管是 eToro 或者是线上外汇交易平台，其实这个部分的话我觉得都算是很划算的，因为他帮你支付了交易手续费，对你来说等于是零成本。你到时候退回的话，他把你的交易手续费扣回去，你也是不会吃亏的哈。好，对，所以我觉得上海银行也算是我个人非常推荐，尤其我现在就是只要入境 eToro， 我都会使用这个分期卡，因为分期卡我的额度上银我有30多万嘛，所以我可以慢慢的把钱放进去，其实都没有关系，因为这个钱的本金我还在我的台湾的户头里面生利息，但是呢，我已经有相当一部分的钱已经进场去投资了，所以这部分的话是我个人对上海银行有非常高的评价的部分。那还有另外一点就是，如果你自己本身的新转银行，你在开应该说你去新的工作的时候，你报到的当天应该就会要求你去隔壁的银行或是他们的指定新转银行做开户。开户的当下，其实如果有人推荐你申办该银行的信用卡，你其实可以去申请试试看，因为合卡的几率很高，因为毕竟跑得了和尚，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哦，所以他的意思就是说，你基本上就已经在这间公司了，哦，他一定会拨薪水给你，他也不怕你跑掉，哦，所以基本上的话呢，你如果是以该银行的新转客户来讲，你是比较容易去合过这个信用卡的，哦，就像我自己的经历好了，我生平的第一份工作，哦，就是新转银行是中国信托，那个时候我连一张信用卡都没有。那我去申请的时候，我去开户，他就说：“哎，那你要不要帮我做个业绩？”然后我就签个名，下个礼拜信用卡就来了，然后居然那么快，我就觉得中信那时候真的是不是有点滥发卡，就是连薪水都没有进来，但是就可以拿到卡片了。所以同理可证，如果你自己本身的新转银行是台新或者是和库，或者是第一银行，那么你在开户的当下，其实你都可以试着送件看看，那有机会都是可以合过的。好，但那业绩就做给当下的柜员了啦，那就没有差啦，因为重点是先求有再求好，好，所以你们第一张信用卡的部分有两个步骤，第一个的话就是你优先申请上海银行的卡片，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这个新转银行都可以试试看。但是你在申请信用卡的时候一样要特别注意，就是你的新转存折一定要有薪水入账连续3个月到6个月之后再来申请信用卡比较容易合过，或者是你自己本身有一笔定存有10万20万的，那么这个也是银行可以认可的财力证明。好，那再来的话呢，如果你有房产或地契，这个社会新鲜应该不太可能有这些东西啦，但是如果有的话呢，附上去也是有加分的效果，或者是每一年5、6月的这个前一年度的扣缴凭单也是可以拿来申请信用卡的。好，所以这部分的话呢就是财力证明，也顺便提醒大家这样子。好，那再来的话呢就是不要挑战大魔王，好不好？拜托你们了，因为你们这样会浪费你们自己的宝贵连征次数。好，有些银行他们是会把这个信用卡跟银行开户会同时一起看的，他只要发现你有做过多的金融产品申请，他就会打掉，他就会直接拒核，系统就直接帮你排除掉了。好，所以你有时候打电话进去银行的客服去询问说，为什么你们不给我卡片，或者为什么我开户会失败，其实他都说是因为系统优先就把你筛掉了，所以这个也没有办法。所以我建议大家最好的做法就是保持你自己的这个所谓的连征记录不要超过3次的调阅连征，就是这边宝可梦推荐了好多好多的数位账户，好棒哦，然后这个信用卡又很好，那我都想申请怎么办？那你还是要排你的优先顺序，在3个月内不要超过3家，因为只要被调阅的新次数，这个所谓的新业务的部分越多，那么你后来的银行要申请的部分其实就会更困难，因为他们会觉得你扩张信用这样子。好，那在这边的话呢就是推荐应该说提醒大家有以下这些银行不要轻易尝试，好不好？好，来，真的
花旗银行是首要的大魔王哦，一般的信用小白的部分，那个男生的部分基本上不要申请花旗，因为除非你的财力证明非常的雄厚，不然的话花旗银行不喜欢男生，就是这样子。因为女生比较会花钱，然后也比较愿意还钱，所以花旗本身预设就是比较喜欢女生的。好，我觉得这个没有歧视不歧视的问题，而是各家银行本来就有自己的属性偏好，去选择适合自己的客户。好，所以这个是各家银行皆然都是一样的。好，包括台湾银行的部分，如果你的持卡数太多的部分，他也不会核卡给你。那台湾银行他们是各分行各自审的，所以你有可能 A 银行他不让你过，你跑去 B 银行送件是有可能的，但是这就是各分行各自为政这样子。那台企银的信用卡其实他们也是比较保守的，所以你也不要社会新鲜人就是跑去丢上面这三家，因为不太可能会过，因为你没有金融信用往来，他们不确定你是到底还不还得起钱人，他就可能就不会发卡给你。好，那下面的话，台北富邦银行是比较不喜欢学贷的。好，所以你自己本身有就学贷款的朋友，也许你来申请台北富邦银行的信用卡比较不容易过。好，那彰银的部分它是比较保守的，公股银行也是一样这样子。那台信的部分为什么会列在这里？台信它比较特别的一点就是说，它也是有一些属性偏好，比如说你自己本身如果是类似保全或者是这种所谓的领时薪的这种工作的话呢，他可能就会暂缓核卡给你。好，那当然这个是内部的这个审核标准，这个跟外面讲，你去问他们，他们绝不会承认啦。但是呢，你还是要尽量就是可能要避开这样子的类似的职业，不然的话，你申请台新信用卡很有可能在系统第一关就可能会被挡掉因为每家银行都有选择自己客户的权利。好，这部分也只是一些大数据的收集跟经验谈，也不代表说真的一定会这样子。也许他们后来内部政策有改了，你就说不定申请就会过，也不一定啦。好，所以这部分的话就是提供给大家参考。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例外，我觉得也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说如果现在这间银行它在疯狂的推这张卡片，那么他们有业绩进件量的需求，也许有可能会法外开恩，然后额外就是让某一些可能不合格的人，就是额外的再让他有机会过卡。好，所以你也可以趁现在来观察一下，说哎，哪些银行疯狂的推卡，那么你去申请看看，也许过件的几率也蛮高的。那目前市场上最夯的三张，应该是说比较多人知道，也觉得银行在力推的有几张都还不错嘛，比如台北富邦 J 卡，好，或者是联邦 LINE 联卡，好，中信台北卡现在有 MGM， 这三间银行都有出 MGM， 好，也就是说你去试试看，也许过件的几率会比较高，因为他们都在疯狂的推卡了。好，所以这部分的话，大家就是可以参考一下。只要你在新闻上面有看到什么XX信用卡公司有什么新的上市这个记者会，那么你就锁定那张卡片来申请，其实过件的几率就会比较高，因为他们一定要冲一个卡量这样子。好，那最后的话就是来一个宝可梦金句单元哦，就是听完了这一整集的内容之后，这些小白金融信用小白到底有什么要注意的呢？一句话总结好不好？来，趁早累积跟银行的信用往来，将来买房买车才没烦恼啊！好，真的好，所以我是很鼓励大家要赶快尽量的去脱离小白，好，就是社会新鲜人的当务之急。因为当你都到年过三十几了，但是却没有这个所谓的好的金融信用记录往来，那么银行他会合理的怀疑你可能之前就是债信有问题的人，那他可能就不会给你比较好的利率。当你要贷款买房、贷款买车，或者是要做信贷的时候，其实他可能都不会给你很好的利率。那你也知道，买房子是一辈子的事情，你一背房贷可能就要背二三十年。那利率差个零点几，差个1%，其实大概就是差了20万、30万的这个数字哦。所以这几乎可能是你半年或一年的薪水了哦。所以也千万不要小看这个金融信用的这个记录往来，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好，所以今天这一集呢，就是提供给社会新鲜人小白来这个理解一下这个台湾的金融信用的这个所谓的跟他们互动的这个撇步啦。好，也希望对你有帮助。好，赶快如果觉得很不错的话，赶快来订阅好不好？那么就是这个所谓的小铃铛记得打开哦，最新的金融资讯才会传递到你的这个所谓的信箱。好，也非常欢迎你就是公开的按赞留言，好，分享给你身边的亲友，让你身边刚出社会的大学新鲜人知道要怎么办信用卡，怎么办才有美感，好不好？我是宝可梦，我们下回再见，拜拜。